下面这事儿说起来啊也有点远，事情的起因呢发生在3年前，发生的地点在太原。太原强拆者入室打死村民，政府发函求法院轻判。话说3年前的这个时间啊，太原的古寨村发生了一起违法强拆事件，一个村民被强拆者用了个棒子打死了。事发后呢，当地法院一审判处17个强拆者获刑，结果呢，这17个人都不服，提出了上诉。这个案子啊，历时近3年。今年9月，山西省高院裁定重审，可是死者家属在庭审的时候，却发现了2份由事发当地政府发给2级法院请求慎重量刑的函。函上写着，为了维护社会稳定，经区委区政府研究，特恳请法院对吴瑞金等人的重审量刑时，依法对当事人家属的诉求予以考量。对于这份公函呢，死者家属表示，这是赤裸裸的干扰司法。而律师也表示，当地政府如果认为法院审判不公，可以提供证据供法院裁决。而现在呢，政府向法院求情，完全没有考虑到受害方的利益，这已经是一种不公正的态度。目前当地政府呢，虽然已经承认了发函的事实，但是具体情况他们还没有回应。法院的裁决由法律做依据，目的就是公正公平。可是当地政府，你们的请求公函目的又是什么呢？这事儿不用明说，也是你我都懂得的吧。这正是入室强拆起命案，政府发函求轻判，干扰司法搅公平，岂不自己找难堪？